当夜色完全笼罩都市以后，该是他表演的时候了。宝马一系 M Performance 版，虽然只是在普通118i 的基础上加装了外观套件，但我真心觉得它在路灯的衬托下，要比它在夏日阳光的暴晒下更加好看。它的车头，它机器盖上的那2道黑线，它冷酷十足的轮毂，还有那车身上点缀的碳纤维套件，在这流光溢彩的灯光的照耀下，仿佛为它注入了真正的生命。是的，它活了。尽管已经是深夜，但是我却一点也不困，因为我和他的交流才刚刚开始。虽然这紧夹着我后背的座椅，还有这翻皮的方向盘，时刻提醒着我，他不光能在这钢筋水泥的丛林当中做着这种类似于时光穿梭的游戏，但是我决定还是多享受一会儿这种惬意。因为当你调整到舒适模式之后，你会发现宝马那标志性的坚硬底盘和悬挂竟然出现了难能可贵的弹跳。当你经过减速坎或者是坑洼以及任何路面不平的时候，你再也不用提心吊胆了。那么既然它都做出了这么大的改变，你为什么就不能和这样的宝马多待上一会儿呢？作为一辆面向于驾驶者的车，我觉得它的空间还是显得有些局促，所以那些体重偏大的人，你们最好有些自知之明，不要坐到后排了。它的坐姿还是那么低矮，当你堵车的时候，你肯定会为看不到前方的路况而烦恼不已，而且上下车的时候总是会蹭到你的身上。难道我就这么喋喋不休地继续抱怨下去吗？不，我刚才说他做出了改变，但是这并不意味着他忘了本。所以让我们逃出这丑陋建筑的包围吧，一起来。随着灯光在他身上的移动渐渐加快，我知道他被彻底唤醒了。虽然它的外观要比普通的一系要更加威猛，但实际上它的动力没有变化，依然是那台 1.6 升的涡轮增压发动机，最大功率125千瓦，最大扭矩2倍，250牛米。在驾驶模式上分为4种，从最保守、最谨慎的经济模式、舒适模式，一直到非常激进的运动模式和运动加模式。而且当你调整到运动加模式之后，它的电子稳定程序就被关闭了。在经济模式情况下，它的变速箱就好像某些不负责任的餐馆一样，早早的就升到最高档，然后打烊收工了。你可别麻烦我啊，我可已经下班了。这个时候它的油门弹性虽然十足，但是响应就好像是隔了好几层棉被一样。而如果你将它的变速杆放到手动，然后再将驾驶模式调整到运动加之后啊，就是现在，这个时候它的油门响应就好像是以前的拉线油门一样让整个车子蠢蠢欲动。而且在时速140公里以下的时候，这台 1.6 升的发动机还是有那么一点点小小的蛮劲儿的。敏感的减震，再配合上前35后30的低扁平比的轮胎，这台小家伙与刚才在楼群之间简直是判若两人。不过疲软点恰恰就出现在140、150这个范围，一旦超过了，就好像泄了气一样。不过尽管如此，我觉得这台发动机依然尽力了，我们要感谢它。它在排量有限的情况下，依然有着卓越不凡的动力输出，而且恰恰就是因为这个排量，它还能帮你省掉很多银子。真的，我们真的要感谢它。小排量增压发动机的初衷就是能够将动力、经济还有成本高度的整合在一起，而它可以说为所有的小排量增压发动机做了一个表率作用。好样的！它的悬架在行驶过程中始终紧紧压着地面，不过在高速经过一些不平路面的时候，你还是能略微体会到它的车身有一丝漂浮感。虽然旋地它又紧紧地压住地面，但是这一丝仓促感你还是能够体会到的。不过整体来说，它的硬朗坚实的悬架、刚性十足的车身，还有这随附助力转向，可以说都为那些紧凑级的两厢小车起了一个表率作用，也同样值得我们去认可。
这么漂亮的翻皮方向盘，如果只是在公路上小打小闹的转来转去，那你未免也太辜负宝马的工程师了吧？所以，让我们来到这里，来一展身手。